大家好，今天我们来简单的介绍一下 Windows 11有什么新的功能。在下个月，也就是10月5号，微软会正式的释出 Windows 11这个新版本的作业系统。我们现在就来看看这新版本的作业系统有什么新的功能。首先我们可以看到工具列从以往的靠左靠右的方式排列，改成将目前所有的捷径都改为至中，也就是我们这些工具列的地方，这中间这些工具都是我们 Windows 里面的一些功能捷径。再来就是在 Windows 11里面，开始的选单已经从动态砖改为目前现在画面所看到的以视窗的方式来呈现我们现在的应用程式。原本在 Windows 10右下角会出现的天气以及新闻通知，我们现在在 Windows 11的新版本里面都全部改为小工具的方式存在。也就是说，当我们今天点的工具列上面的小工具图示，我们就可以看到目前的新闻或者是天气等等的讯息都会呈现在这个小工具的功能视窗。 Windows 11内建的与 Teams 整合的一个聊天工具，我们可以直接的从这个聊天工具进行聊天，或者是开一个线上会议。这个功能是与 Teams 以整合的一个新功能。接下来就是关于通知的部分，我们原本在 Windows 10的地方通知与时间是分开来的，但是在 Windows 11里面，我们可以看到通知以及时间的显示在上面，它会一起显示出来的。也就是说，在右下角的这个工具里面 ，Windows 11针对的这些功能有做一个分组的设定，像这个音量以及通知网络的图示就整合在一起，在按滑鼠的左键的时候，它们就会显示跟 Windows 10不同的浮动视窗。在视窗的多工处理的地方，我们可以看到，当我们今天如果开了很多的视窗的时候，我们可以针对这些开启的视窗做一个简单的布局排列，也就是说，我们可以最大化的按钮上面停留，我们就可以透过浮动视窗设定现在这个视窗要以何种的布局来放置，这样让我们的多工处理更为方便，不像在 Windows 10只有对半切这种快捷的分割视窗来处理事情。除了这些上面所说的新功能之外，其他还有许多不同的操作方式。比如说，在新版本的 Windows 设定里面，它将原有的视窗化设定全部都改为类似手机平板上面以滑动以及卡片方式的存在来设定。我们可以看到画面上我们的设定功能的选单全部都以卡片方式的存在，也可以用滑动的开关来进行相关的设定。关于 Windows 在这一方面的整合，对于平板以及触控式萤幕的操作有相当大的一个改善。目前 Windows 11已经接近上市的日期，
大部分的功能基本上已经都可以正常的运行了，也就是我们现在的版本已经非常接近于正式版本的画面。至于使用者买不买单或者是支不支持这种相关的改善，我们就等待上市之后再来做评论。以上就是我们今天要介绍的关于 Windows 11的一个简单的教学。